是乌克兰首都基辅，炮火未停过，一栋仓库被击中之后起火，部分外墙倒冧，现场火势非常猛烈。不过消防员担心再被空袭，保持一定距离开喉救火。同样受到猛攻的第二大城市哈尔科夫，俄军导弹击中中西部一个市场。而在距离哈尔科夫30公里的梅列法镇，一间学校和一个文化中心遭到俄军炮击，造成严重伤亡。南部港口城市马里乌波尔日前被轰炸的剧院，当局说发现生还者，有人较早前成功逃出。当地连日受到炮击，据报剧院地库当时有几百人避难。几日前有卫星图片显示，剧院对出的空地两侧有俄文写着儿童的大字，俄军否认施袭。俄军攻势虽然猛烈，但英国情报说俄军要调动兵力保护被乌军不断反攻而打断的后勤补给线。美国国防部亦都说俄军在多条战线的推进已经停顿。不过美国国务卿布林肯警告，俄罗斯很可能已经开始有系统地绑架乌克兰地方官员，并且以亲俄傀儡代替他们。